欢迎收看阿腾讲话去，我是阿腾。好，那今天要为大家来开箱的是不见不散这个魔石。好，那这个型号其实我相信大家都有听过哈。那这算是大名鼎鼎的一个蓝牙喇叭。那它的音质其实就是可以跟 K5S 那时候的金冠系列做媲美。那因为早期 K5S 像金冠它是没有办法做串联的。好，那现在其实很多蓝牙喇叭现在目前来看的话，都是可以做串联的。就是有所谓的 TWS 的功能。好，那今天阿腾也是就是休息一阵子哈，那夹到了这2颗魔石的蓝牙喇叭，来为大家做串联的介绍。好，那今天先来跟大家讲说这一颗它的型号是 BV620，它是内建蓝牙 4.2 的晶片，那有强劲的立体声音效。那其实我觉得它这一颗重低音表现算是还蛮不错的。好，那它有支援 microSD 卡的音乐播放，那也有所谓的早晨闹钟的唤醒功能。好，那也可以支援就是外接的播放模式。好，那也有高容量的电池的续航力。好，那阿腾夹到这2颗都是珍珠白的颜色。好，来为大家做开箱。那说明书长这样。好，你看它这其实就蛮大一颗。2颗，把2颗把它打开哈。大概是里面是这样的设计。那说明书跟一般音源线，它都是放在这个黑色的那个夹层下面，大概是像这样，看到？好像有线材跟就是说明书都在里面。好，那其实可以看到它有操作按钮，就是加减然后播放的这种操作按钮。好，那开机的话，这个有电量显示。好，那几点几分？那这个几点几分，它是要透过一个 APP 可以去做校正，好，或者是你连它的那个 USB 去做校正也可以。好，一般来讲，如果说做配对的话，都是2个直接打开做串联，因为这个之前有设定过了。噔噔，这样子代表就是串联成功。好，那阿腾准备播音乐给大家听。这个它的音量其实，在播之前我讲一下它就是按这个加号，按着不要放，它最大声是到31。那以往金冠的那个声音就是最大声有的到30。那其实31的这种声音，其实我觉得大概在15、20频，甚至到30频，我觉得它的串联效果都是不错的。好，播一下蓝牙，真的是大声到吓死人。稍后一下配对一下。你看这个，它会自动配对到 BV620，连接这样。那我还是播之前 On and On 这一首歌就是一样是没有版权的音乐。ข่าวด่วนค่ะขณะนี้เชื้อไวรัสได้ลุกลามเข้ามายังกรุงเทพผู้คนที่ถูกกัดจะกลายเป็น I don't wanna waste what's left.
那其实这个音乐就真的表现得非常好哦。那阿腾他有去下载他这一款 APP， 好像叫狂懒吧，看一下。对，它的 APP 名称叫做狂懒，这一个狂懒。那它是可以去对应跟侦测，就是你现在用的这个 VV620。那有一些东西可以去做同步或者是欣赏，这是他们业者去开发的一个 APP。好，所以说其实现在很多音效啊，跟一些就是音箱，好像它这个它可以去做一些设置啊，去做一些配对，都可以。原则上就是你要先2个配对成功，再去用这个装置去连接，这样去设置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大致上是这样子。好，那你说这个软体要去哪里设是去哪里找啊？这边就是狂懒 APP 的一个下载。好，然后这边有跟你讲说怎么去做连接，好，这边都有写。所以其实拿到东西的时候，我会要请大家就是把说明书拿起来看一下。好，那无线串联它这边也有教你怎么去用，就是你要去开机的状况之下，没有连接蓝牙的音箱。好，就是你先开机，然后先不要去做配对，那去长按加跟减号，那提示音会进入咚，然后进入 TWS 的配对，那听到咚咚2声就会做串联成功。好，其实这个蛮简单的。那其实我觉得串联很多产品来看串联的话，这个功能算是魔石的串联效率比较好。配对也算简单，然后有一些产品那个串联效率就比较慢，连线连的比较慢。好，所以其实我觉得，如果以现在目前魔石的行情来，像有的是标800到1200啊，我觉得其实不管你是用假的还是用买的，都还蛮值得去收藏2颗来做串联，取代家里面的一些喇叭。好，那里面的就是特色啊，它就是还有 SD 卡 micro SD